家世代住在这个地方，我是第六代了，一百年的左右了啦。那我们100多年前，我曾祖父呢，回大陆去学中医，然后回来这边开了中药店。啊，从我曾祖父、我祖父、我父亲到我这边，已经100多年了。那我从小在这个地方长大了，听我爸爸讲这个地方的一个历史、一个文化，所以对这个地方非常有感情。三峡老街上的这间元春大药行是三峡地区最古老的一间中药行，店内所使用的药柜及药罐子都是从清朝时期就流传至今。这个釉色呢，利多釉这个釉色现在已经失传，现在做不出这个釉色来。那我这个瓶子特别，就是它还有一颗的制作印章在上面。啊，这个瓶子呢，在故宫来讲呢，有个收藏组的组长见到这个东西都希望我捐给故宫啊。好，那我是有感应说，在我这边随时大家要看都看得见。那如果捐到故宫去呢，可能要100年才能出来展一次，所以有人可能一辈子都看不到啊。所以我现在是还没有捐给故宫，还留在这边。生于三峡，长于三峡，对于三峡有着浓厚情感的陈老板，为了让所有人都可以跟他一样爱上三峡，特地花费百万找师傅铸模，用塑钢做出1/1000比例的老街模型。啊，因为我觉得说，台湾到处的观光区卖的东西都是差不多一样的东西，那我觉得老街这个建筑物非常的美丽，而且非常的漂亮哈。希望就是说大家能够在这个建筑物上面可以体会到当时的文化，这是一个欧洲式巴洛克建筑。啊，我希望就是说来三峡玩的人呢，可以把这个东西带回去，然后作为他到三峡来玩的纪念品，同时呢，也能够让他常常想到三峡老街，啊，就是这个漂亮的建筑呢，他能够再带他的孩子，孩子带他的孙子，再到这个地方来玩。在三峡博物馆之称的元春大药行里，还有许多珍贵的古董收藏，例如皮鞋做的3寸金莲。补丁瓷盘。1954年日本摄影大赏的三峡照片等等。如果你想听更多三峡从古至今的奇人异事、风土民情，欢迎来这里听陈老板说古。